兄弟们，你们去做保养的时候有没有被坑过呢？就是让你换变速箱油，使劲儿让你循环机使劲儿给你捅。今天我给你们好好分析分析，这期视频啊，你看完将给你省下不少的米。首先啊，给你们看看，这个就是自动波箱油更换清洗设备，这玩意儿就是啥呢？就是循环机。你们经常去修理厂能碰到这种玩意儿，这玩意儿就是啊，他告诉你这个东西换变速箱油特别的干净。然后呢，这有新油试窗，这有旧油试窗。新油通过这儿啊，啥时候这两条啊油变成了一样的颜色或者接近的颜色，就说明你的变速箱里边的油给你换的干净了。不像重力换油，重力换也只能换个 30% 到40% 的油，但是这个机器呢能给你换 80% 到90% 的变速箱里边的旧油全部给你清理出来。但是吧兄弟们，这玩意儿了啊，你换的话打底儿12升变速箱油，你正常重力4升到6升就能换的，它就要打底儿12升，有的甚至能换18升变速箱油。这么一换，那修理厂挣的也是脑满肠肥，吃的也是五饱六饱啊。然后这个机器呢啊，是我进变速箱油的时候厂家赠送的，基本上很少用，除非呢就是有客户啊非得自己更换，然后他那个车还是年限比较好的，我敢给他换。你就看这个上面的灰还有鸟粑粑，很久很久没用了。正常来讲，来找我换变速箱油，我很少推荐他用这玩意儿了。因为什么？我给你慢慢讲。正常来讲啊，兄弟们，你就换变速箱油换的越多，我们修理厂越得劲儿，因为一桶变速箱油能挣不少钱。你要全部循环换的话，你能换的更多。所以说，循环机更换的话是重力更换的2到3倍的一个利润。所以很多修理厂他就喜欢循环机换。但是循环机换适用于什么样的车型呢？它适用于年限比较好、公里数跑得少、变速箱内部磨损比较轻的这种车，你循环机换确实是换得干净。但是你要是碰到年限比较长的车型，你可能5、6年的车，7、8年甚至10年以上的车型，你要是循环机更换之后，兄弟，这车你回头一开，那换挡冲击马上就来。为什么？因为变速箱油你换得太干净之后，它会产生一些间隙。你旧车是吧，本身公里数就比较大，你变速箱油换得太干净，反而对车对变速箱它就不好。所以我就建议你们啊，换变速箱油重力更换就行，勤保养勤换就 OK。 你这次换了18桶，你可以分成每3万公里换一次，那也合适，那也得劲儿，是不是这么个理儿？你仔细算算账，兄弟们，你说你一次换18桶好，还是你分3次换18桶得劲儿啊？所以兄弟们，如果碰到修理厂让你换变速箱油，让你换的干干净净，循环机换，你跟他说一声不啊，记住我这个视频里讲的。无论是年限好的还是年限长的，我个人啊，我作为修理厂老板，我建议你重力更换。你要是循环机更换，有的循环机也不一定匹配你那台车。你就像 BBA 级别里边的大部分是 ZF 的变速箱，你要是大众奥迪的话，它是双离合比较多。大众奥迪的双离合，我个人建议你不要在外边的修理厂换，去 4S 店更换，别差那几个子儿。因为外边修理厂拿到这种双离合的变速箱油，质量参差不齐，有的可能是假的， 4S 店肯定是真的，厂家给配套，配套这台车型的变速箱油是最准的。还分干式双离合和湿式双离合，所以说有的修理厂不专业，给你一换，你这个变速箱有可能就废了。还有宝马8速的、6速的 ZF 的波箱油，可以用品牌的，也可以用 ZF 啊本品牌的，也可以用宝马原厂的。宝马原厂的它也是 ZF 代工的，所以说首选 ZF， 也可以用其他品牌的高端的变速箱油更换也可以。然后奔驰呢，尽量选择原厂啊。其次啊，可以用品牌原厂呢，也分5速、7速、9速，因为奔驰它变速箱是自己家生产的，原厂的变速箱油跟自己车型奔驰车型的变速箱是最符合的。然后其他车型呢，你就日系车那随便换，日系车的变速箱油比较耐造啊，你可以用品牌的，也可以用原厂的，有的品牌的可能油品要比原厂的还要好。然后变速箱油，兄弟们，我给你们大家理一下吧，
你正常在修理厂换的话，四速、五速、六速的变速箱油一桶成本应该在30到60啊这个区间。如果是卖给你呢，基本上要翻番给你。你比如说30斤的60给你，60斤的120给你，啊，可能不翻番也有大概30%到80%的区间一个利润。因为毕竟修理厂，你像我这个修理厂点这个灯啊，还有场地费，还有人员的开支，都需要一些费用，然后再收取你一些修理费用啊，挣你一点。你比如说我成本200的变速箱油，我可能卖你个400，对吧？连工时费都含里了，这样的话，正常来讲的话比较合理，毕竟修理厂也得挣钱。你就这么想，你去饭店吃个土豆丝，那土豆丝你明明知道一个土豆1块钱，俩土豆2块钱的成本，再加上拉玛七糟调料啊，师傅炒出来可能成本就5块钱，卖你28。你在那个环境比较好的餐厅你吃，你可能不嫌贵，因为你吃饭。但是你说修理厂，对吧？累死累活啊，挣你个200块钱，换个变速箱油，不过分吧？我个人感觉不过分啊。如果是宝马还有奔驰还有奥迪，可能你更换的时候还需要换油底壳，因为有的车型的变速箱的滤芯啊，它是在油底壳上面的，这么换起来的话会更贵一些。反正吧，你就像奔驰，你要是用原厂的变速箱油，奔驰它不能循环机换，兄弟们，因为它啊，耦合器上面的油放出来之后能换进去9.5升，所以说奔驰换的是最干净的。然后呢，宝马 ZF 的重力换的话5.5升机油左右啊，就够用了。你就6桶变速箱油，你差不多能放出来5升左右啊。有时候你放的干净点，能放个5.5升啊，能换进去新的，就是5升到6升这么一个变速箱油。然后油底壳6速的也是总成，8速的也是总成，油底壳总成，因为它的滤芯在油底壳上面。这么更换一下，奔驰跟宝马基本上在外边修理厂，也就是1000多米就能安排的明明白白啊。你如果是在4S店。可能要翻倍，奔驰的3000多，宝马的也得3000多，然后奥迪的双离合要去4S店，奥迪的 AT 你可以选择在外边。哎呀，吃多了中国，记住了吗，兄弟们啊？不要以为我危言耸听啊！今天也是这位车友他换完变速箱油，循环机机器换的，机器换完之后，现在车子有毛病，之前还没毛病，循环机换完，他这个宝马就安排的明明白白了。太难了，兄弟们，这就是循环机换完之后给变速箱换的有点出毛病了啊！所以说宝马你就不要去循环机啊，其他有些车型可以用循环机，但是我个人建议，就这种一个变速箱啊，这是六速 ZF 的啊，一定要重力换，重力换就足够了，你勤保养就行呗，是不是，兄弟们？给我点个关注，没事给你们讲讲有用的知识，好不好？然后这期就到这，有啥不懂的评论区下方留言。最后再给你们说一遍，重力更换变速箱油啊，重力更换变速箱油，不要再去修理厂让人给忽悠了，好吗，兄弟们？虽然我说这些啊，可能引起同行们的不适，但是钱儿这个东西一定要满满登登挣良心钱啊，你们也应该知道我说的对不对。同行们是不是？所以说该挣的挣，不该挣的不挣，有些东西真没必要嗷嗷使劲坑客户。你想想，人都有福报，你天天坑人，福报没了，你能挣到钱吗？整不好一辈子吃不上4个菜。好了，明天不见不散，下课，拜拜，兄弟们。